对建中生的第一印象。他说很臭吗？有很多怪人。臭。那成绩不错，然后又有在娱乐吧。啊，香吗 ？Nope。我们今天来北车访问，对，我们是匕首会。不好意思，请问我们就是方便接受我们的访问吗？你对于建中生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哦，是这样，对，对比那个成功，哦，对对，我也这样觉得。首先，第一位邀请到了力挺建中的大哥哥。你对建中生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哦，都蛮强的，蛮强的，其实还好。真的吗？不好意思，我同学蛮多建中的，都蛮强的。哦，是这样哦。那你觉得我们跟成功有什么差别吗？啊，成功比较急。那旁边那个是那个你的女儿吗？对，我女儿。哎，那是他女儿。好，对，我女儿。那女儿。哇。摄影师都被吓歪了。你觉得就是你对于建中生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品学兼优。然后其实聪明的学生都长得蛮帅的。有啦，都有啦，都不错。早餐店阿姨都叫我帅哥。紧接着是正在跳舞的美女们。我们是建中匕首会啊，然后我们要问跟毕业相关的问题。好啦，第一个问题，请问你们单身吗？好，那想请问你们对建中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臭。核废料。核废料。会爬墙。我们现在会穿墙，我们现在会穿墙。哎，没错，尤其是他这简单。可以一直出去吃午餐。哦，对，我们可以出去吃午餐。都没有在穿制服的。哎，对，我们108课纲这一届开始可以用那个学生证进校园，然后就没有人要穿制服了。好好哦。接着是在公园散步的一家人。如果你以后就是考高中，然后你的分数可以上建中，然后也可以上师大附中，就师大附中有男生又有女生，但建中只有男生。那，你要选哪一间？建中。建中为什么？就是感觉比较厉害。我们祝你就是可以考上建中，当我们学弟。对，好，好，谢谢谢谢谢谢谢。想请问你现在读几年级？七年级。哦，那你对建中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就是成绩非常好，然后就是都大家都是资优生啊。那你有想要念我们建中吗？还好哎。没有。你现在才国中对不对？对啊。国一。国一啊。你国中三年有什么想做的事情吗？没有。要交女朋友吧？不用啊。不用吗？我跟你讲，我可以帮你打马，我们可以帮你打马赛克。有没有喜欢的女生？班上那个坐隔壁的。你现在可以跟她告白，我们会帮你打码。哦，不用啦，镜头喊话。那有没有喜欢的男生？没有。接着是配合度很高的姐姐。你对建中生有什么第一印象？我觉得我觉得我有想法，刘良辰很帅，你看刘良辰，你知道刘良辰吗？就是你们学校的学长。OK， 好，那你可以讲几句话，你可以讲几句话摧毁现在毕业生的梦想吗？哦，就是大学没有什么可以玩四年啊，然后什么也不一定交到女朋友啊，对啊，然后就是花父母的钱啊，当四年费人啊，以后不一定有工作啊，结束。那你有交到男朋友吗？我有男朋友啊。好了，不用拍了，不用拍，结束。对于建中你有什么印象吗？就一堆学霸。因为建中也很多人喜欢打这个太古达，你会给他们什么样的建议呢？就多练吧，你要想强变强的话就多练就好了。要多练，对，要多练。第一个问题是对建中生的第一印象。很聪明。很臭吗？对，你可以说很臭，你可以说很臭。听说你们学校有一只很聪明的松鼠会开针反向，是你们吗？你们不知道，好吧？但是我们学校有一只聪明的松鼠，就是松鼠跟学生一样聪明，它会自己开针反向。我上次是鞋子扎起的。哦，有很多怪人，对。那你觉得我们三个看起来像怪人吗？一开始有一点。讲到建中摄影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印象是什么？就成绩不错，然后平常也有在娱乐吧，这样子。啊，香吗？还好。你有什么想对这一届毕业生说的吗？我每次毕业都很开心。
毕业生日，毕业快乐！你们之前有跟建中有什么过节吗？有啊。看来跟汽车一样另有隐情呢。好，现在我们要去西门喽。哎，那个狗上完厕所要自己拿起来哦，狗没拿塞。哎呦，主人要拿塞了，狗没拿塞。好，我们是建中，我可以摸它吗？可以摸它给。好，我们是建中必筹，然后我们今天要来访问他对于建中的第一印象。这所以，请问你对建中有什么印象吗？看起来是没什么印象。混沌金算师啊，教练们，你看这个大碗十个一个17块钱，但是小碗六个一个16.6，所以我要一个小碗的，还是要两个 ？OK 吗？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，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。你有发现其他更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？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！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。